各位同学好，继续学习第25章企业合并。企业合并在合并日的时候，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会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抵消。怎么理解这个问题？在长期股权投资部分也曾经说过，这个也比较重要。那下面还是具体的说一说，在合并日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要抵消。我们先看这种情况，比较简单的，母公司说 P 公司投出100万元的货币资金形成一家公司 S 公司。那这是一项什么样的业务？就相当于公司拿了100万块钱又成立一家公司。好，我们看一看，就直接投资形成一家公司这种情况。P 公司拿100万的货币资金投资形成一家公司，它会借记长期股权投资，贷放贷银行存款。S 公司这边收到这笔款项，借银行存款贷放贷实收资本，这就形成一种投资，拥有 S 公司100%的股权。合并报表上把 P 公司 S 公司作为一个整体来看待。作为整体，实际上也就是把100万货币资金由一个公司转到了另一个公司里面去了，由一个账号转到另一个账号，别的都不应该存在。而在 P 公司这一边会有一个长期股权投资， S 公司那边有实收资本，把它们做在一个整体上来看待。那也就是说，整体上的所有者呢，应该是属于 P 公司的投资者。就是说，站在 P 公司投资者角度来看，这是什么业务？刚刚说的就是100万块钱由一个账号转到另一个账号上去了，别的什么都没有。所以合并报表就有个抵消的问题。在合并日这一天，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把它给冲了， S 公司所有者权益把它冲了，那借方实收资本贷长期股权投资，留下的就是一个账号银行存款减少100万。另外一个账号银行存款增加100万，其实就这么个事情。我们接下来看，说假定 P 公司投资之前资产负债表就在15年的12月31号，有货币资金500，其他资产500，那资产总计是1000，有负债400，所有者权益当然就是600，这600的构成实收资本500，未分配利润100。那负债及所有者权益合计就是1000。刚刚说要拿出100万的货币资金形成另一家公司，在15年底投出100万货币资金形成一家公司叫 S 公司。那我们看 P 公司投资之后的资产负债表，这个资产负债表货币资金就变成400了，长期股权投资变成100。其他的没有发生变化，其他资产还是500，资产总计1000，负债现在有400，实收资本500，未分配利润100，那这些后面都没有变化。投完了之后，那现在新成立一家公司叫 S 公司， S 公司会有货币资金100，资产总计100，实收资本100，所有者权益合计100，负债所有者权益合计还是100。我的问题是什么？那你说要是把 P 公司 S 公司作为一个整体来看待，这个整体的资产负债表是个什么样子，能知道吗？整体资产负债表跟 P 公司投资之前的应该是什么呀？一样的，那不就是把钱由一个账号转到另一个账号上去了吗？那接下来我们合并报表是怎么回事？是要把 P 公司 S 公司投资之后的报表放在一块儿，然后站在整体上来考虑，把多余的东西要消除，就该调整调整，该消除消除。好了，我们看一下那 P 公司投资之后的资产负债表上的数据，货币资金400，长期股权投资100，其他资产500，这些都是来自于投资之后的，我不一一的说了。然后 S 公司这一边货币资金有100，实收资本100，
别的都是一些计算的。这样呢，合计数货币资金500，长期股权投资100，那其他资产500，资产总计1100了。负债是400，实收资本600，未分配利润100，所有者权益合计700，然后最终负债所有者权益合计1100。我们已经知道了合并之后的数字应该是跟 P 公司投资之前是一样。做什么工作呢？这个长期股权投资，你看要把它给抵掉，没有长期股权投资。长期股权投资代表的是被投资单位的净资产，人家的货币资金也都进来了，把它抵掉。资产总计啊，只要是资产抵销的时候有数字，资产总计中要有个计算，所以资产总计就抵100，把这块的实收资本抵掉100，就是我们刚刚做的借记实收资本贷方贷长期股权投资。然后当然了，所有者权益合计抵掉的是100，负债所有者权益总计抵掉的是100。合并数是说合计数，然后你要把抵销数考虑进去来进行计算。最终你看长期股权投资100减100没了，实收资本呢合计数600去掉100变成500，最后这个合并数就跟 P 公司投资之前的是一样的。所以从这里也可以大致看看这个合并的程序。先是母子公司个别报表数字相加，算合计数，把作为整体不存在的事项消除，那就算出合并数了。那接下来的一个问题是，如果说不是直接投资， S 公司已经存在了，那会不会出现不一样的情形？那同样也要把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抵消。比如说，原来 S 公司已经有了，就是有货币资金100万，当时实收资本100，别的都没有，只是做一个假定。然后 P 公司拿100万的货币资金给了 S 公司原股东了， S 公司原股东把他持有 S 公司100%股权就给我们了。其实这是个间接投资，就是 S 公司原股东拥有 S 公司100%的股权， S 公司当时有银行存款100，实收资本100。现在 P 公司呢向 S 公司原股东付款付了100万，取得了 S 公司原股东持有 S 公司100%的股权。同样的 ，S 公司是法人，我们并不是把 S 公司资产负债纳入到 P 公司账内。那 P 公司减少100万块钱放哪儿？借方长期股权投资。因此，长期股权投资它代表的就是被投资单位的资产负债吗？把 P 公司、S 公司作为一个整体来看待，那其实它的所有者应该是 P 公司投资者。你应该站在 P 公司投资者角度来看，不要认为合并报表的所有者是 P 公司， P 公司只是 S 公司的一个所有者， S 公司实收资本对应的是 P 公司。我们现在合并报表是把 P 公司净资产、S 公司净资产都加起来了，它的所有者应该是 P 公司投资者。这就是合并报表要分清，知道它的所有者是谁。那站在 P 公司投资者的角度上，就是付款付了100万，得到了 S 公司的资产负债，那现在只有 S 公司资产银行存款100万，就这么个事儿呗。当然就不存在着长期股权投资，也不存在着子公司的实收资本，把它抵掉。那要是从合并报表上也是一样的，比如说还跟上面的数据相同， P 公司投资之前的货币资金500，其他资产是500，资产总计1000，负债400，所有者权益实收资本是500，未分配利润100，所有者权益合计就是600了，负债所有者权益合计总计是1000。那现在说 P 公司15年底付款100万元，从 S 公司原股东处取得了 S 公司100%的股权。那这样呢，我们就会发现 P 公司投资之后的
货币资金400，长期股权投资100，其他资产500，剩下的一些都没变化，跟原来是相同的。S 公司这边我们假定的只有货币资金100，实收资为100，剩下别的都是计算的。那最终你会看到合并报表跟前面的是相同的，把 P 公司报表的数据过入进来， S 公司的过入进来，然后我们这边有合计。其实这就属于合并报表编制的程序了。编制、调整分录、抵消分录过入到合并报表工作底稿，我们会把长期股权投资抵消，会把 S 公司的所有者权益，这个只涉及实收资本抵消。所以最后的合并数还是和，因为我们这个题目嘛 ，S 公司就有货币资金100万，还和合并之前的是一样的。就是说，不管是属于直接投资形成一家公司，还是这家公司已经存在了，在合并日这一天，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一定都是要抵消掉的。那接下来我们再看，如果说 P 公司投资80万元货币资金取得 S 公司80%股权，不是100%股权，那这种情况相当于什么？相当于得到 S 公司净资产的80%，不是全部。S 公司净资产的20%由别的股东享有，那把那部分叫做少数股东权益。这种情况怎么处理？比如说 S 公司原股东持有 S 公司80%的股权， S 公司仍然是银行存款100，实收资本100。那现在 P 公司向 S 公司原股东付款付了80万，得到了 S 公司原股东持有 S 公司80%股权。P 公司在进行会计处理时，借记长期股权投资80，贷方贷银行存款80，付款反映到长期股权投资里面去了。合并报表是把它作为一个整体，那整体的所有者还是站在 P 公司投资者的角度来看。那这80万其实代表的是 S 公司净资产80%。我们的做法是呢，把 S 公司所有者权益都抵掉了，借方实收资本100，然后贷方贷长期股权投资80。在 S 公司净资产里面，有20%是少数股东投资者的，那贷方就反映到少数股东权益里面，这样少数股东权益20。因此合并报表里面有一个特殊的项目叫少数股东权益，所代表的是少数股东投资者在净资产中享有的份额、享有的权益。少数股东权益在合并报表里面到底放到哪儿？不同的理论放的地方不一样。原来是基于母公司理论，就把它母公司理论少数股东权益应该是属于负债，站在母公司的角度来看。但是你要完全都放到负债里面，给报表使用者一种不好的感觉，这怎么投资不需要还，怎么是负债呢？所以当时就是介于负债所有者权益之间。你要看我们的公司2006年以前的一些报表，合并报表会看到少数股东权益在合并报表里面介于负债所有者权益之间。07年开始执行的准则，我们合并报表用的是实体理论，就是说向子公司投资的少数股东投资者也是所有者权益。因此现在少数股东权益在合并报表中是放到所有者权益里面去了。那现在就是放到所有者权益基于实体理论，不管谁向子公司投资都是少数股东权益。所以在前面也谈到购买子公司少数股权在合并报表层面是一种权益性交易，就是所有者与所有者之间的交易。这个我想大家就能够好理解一些了。因此碰到少数股东权益就知道，那是非全资子公司有一些投资者在子公司享有的权益放到这儿了，那你把它抵掉了100，有一部分不是归属于母公司的，那就是少数股东权益。那接下来我们看 P 公司投资之前的
报表数据跟前面还是相同，货币资金500，其他资产500，剩余别的我就不一一说了，都一样跟前面。现在呢是投出货币资金80万元，从 S 公司原股东处取得 S 公司80%股权。投出去之后，货币资金420，长期股权投资会有80。那原来不是500吗？投出去80，剩余别的那些没有发生改变。投资出去之后，那我们再看 S 公司 ，S 公司货币资金100，实收资本100，别的有数字都是计算的。怎么合并？15年底，把 P 公司、S 公司个别报表数字都过入到合并报表工作底稿，相同项目数字相加，我们会发现货币资金就变成520了，因为 S 公司原来有100，长期股权投资有80，其他资产500，资产总计1100。那负债呢？这里面会有400，实收资本是600，未分配利润100，所有者权益合计700，负债所有者权益总计是1100。刚刚我们编过抵销分录非全资子公司，把长期股权投资给抵掉了，要把子公司的实收资本给抵掉100，然后会形成一个贷方的少数股东权益，非全资子公司吗？所以最终的合并数，货币资金520，其他资产500，然后资产总计1020，负债400，实收资本变成500了，未分配利润100。这里大家就会看到多了一个少数股东权益，所以少数股东权益也是所有者权益。最后呢，所有者权益总计620，然后是负债和所有者权益总计1020。这就是非全资子公司在合并报表上最终会出现一个少数股东权益项目。那大家应该大致知道一下这事儿。我们再看下面一个，而 S 公司的原股东持有 S 公司100%股权。我们现在不谈货币资金了。这个 S 公司有资产200，有负债100，所有者权益是100，资产减负债等于所有者权益。那这个图大家在长期股权投资部分见过。好，现在 P 公司向 S 公司原股东付款付了100万。取得了 S 公司原股东持有 S 公司100%的股权，变成 P 公司拥有 S 公司100%的股权。S 公司的法人资格存在 ，P 公司付款付100万，你不能把 S 公司资产跟负债纳入到 P 公司的账内来进行核算，因为它的法人存在继续经营。不是吸收合并，吸收合并当然把 S 公司资产负债都纳入到 P 公司了，现在不是。那付出对价怎么办？反映到长期股权投资里面，借方长期股权投资100，贷方贷银行存款100，放到那儿。所以我们看到了长期股权投资其实代表的就是被投资单位的净资产，代表资产负债。如果是100%投资，代表全部。不是100%投资代表净资产的份额吗？在长期股权投资部分也反复强调这个问题。合并报表是把 P 公司、S 公司作为一个整体来看待。站在整体上，大家注意，这个投资者就是也说过 P 公司的投资者。那最直观的理解，如果就是你现在形成投资这家公司就叫 P 公司。然后他拿了100万块钱又买了一家 S 公司，很显然 S 公司的净资产的所有者也是你的，那还有错吗？但是 S 公司当时的所有者反映的是谁呀？反映的是 P 公司的，那 P 公司都是你的，所以这个所有者权益肯定要被抵掉。同样呢，我们长期股权投资代表的是被合并方的资产负债。合并报表是把它的资产负债全都加进来，合并报表是个别报表数字相加，然后把作为整体不存在的消除。前面也给大家看过了个别报表数据，
合并报表有工作底稿加起来算合计数，然后把整体上不存在的东西得给剔掉，这叫合并啊。你长期股权投资代表的人家资产负债，合并报表它的资产负债一项项都进来了，不用代表了，就消除呗。所以不就有这样的抵消分录吗？借方要把 S 公司所有者权益都抵掉，然后贷方贷起长期股权投资100，抵完了相当于什么？相当于就是付款付了100万，银行存款减少100万。结果在合并报表上，资产 S 公司资产放进来了200万，负债放进来了100万。其实并不是太难理解，这个问题根本就不需要那么死记硬背，一死记硬背就会出事儿。碰到一个年岁比较大的，他说所有者权益抵掉没了，我搞了一辈子会计，资产等于负债加所有者权益，它怎么就没了呢？没了等式能平吗？就提这个问题。老是站在那一个主体上，我们现在是合并报告主体，你要站在 P 公司投资者的角度来看这件问题有什么呀？你当时 P 公司投出100万记到长期股权投资了，代表人资产负债人家进来了，不用你代表了，没了。而真正的所有者是 P 公司投资者，原来的 S 公司那边所有者反映是 P 公司，他哪是啊？他不是啊，所有者权益没了，这怎么了？没有任何问题。那我们再看下面一个 ，S 公司的原股东持有 S 公司80%的股权。S 公司有资产200，有负债100，所有者权益是100，资产等于负债加所有者权益。现在 P 公司向 S 公司的原股东付款付了80万，得到 S 公司80%的股权，应有它80%。同样的控股合并 ，S 公司的法人资格存在。P 公司不可以把 S 公司资产负债纳入他自己账内来核算，个别报告主体不可以反映 S 公司具体资产负债，只能把它反映到长期股权投资里面。这样呢，会有借记长期股权投资80，贷银行存款80。这80代表的是什么？代表它净资产的份额，也就是 S 公司净资产里面80%是 P 公司的。同样，合并报表。P 公司 S 公司作为一家呗，作为一个整体，那你站在 P 公司投资者的角度来看，相当于付款付了80万，得到 S 公司资产的80%。那这笔业务其实相当于什么呢？你要站在 P 公司投资者的角度上，说把 S 公司资产放到我们的合并报告主体了，负债100也放进来了，但是这一部分我们通过什么代价呢？付款，银行存款减少80万，但是它这一部分的只是80%是我的，还有一部分是谁的呢？少数股东投资者的，那你贷少数股东权益，再来一个20%部分，所以你看一看，就会编什么样的抵消分录啊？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抵消，借方子公司所有者权益全抵掉，然后长期股权投资80抵掉。出了一个少数股东权益20，就即使我们不是学会计，也能够找着感觉。你真正付了80万，得到一个公司80%股权，会怎么想？银行存款减少80万，然后就会说 S 公司资产负债80%是我们的，但是合并报表上把它的资产负债全进来了，进来有20%是谁的呀？那是归少数股东的20万嘛，少数股东权益，这不就是这样的吗？所以最终你从会计借贷这个角度，这项业务相当于借这个资产200，贷负债100，贷银行存款80，贷少数股东权益20呗。哪还在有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啊？还有什么子公司那个所有者权益啊？没了。我想到这儿大家就应该知道，合并日这一天，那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跟子公司所有者权益是一定要抵掉的。那更深层次的要知道，
长期股权投资代表的是被投资单位资产负债份额，而合并报表不用它代表，它已经全进来了。S 公司的所有者权益，那对应的一部分是属于母公司的，还有一部分少数股东权益的。而对应母公司这一部分根本不能算数，因为合并报表上的所有者是母公司的投资者，所以它要抵掉，是少数股东权益的单独反映出来，这么个事儿。所以接下来说，合并财务报表主体是母公司和子公司组成的企业集团，这个集团的所有者是母公司的投资者。你站在母公司投资者的角度上，就应该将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抵消掉。我们要做什么样的抵消分录？子公司所有者权益项目有什么我们抵什么呗。借方股本、资本公积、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那你要有其他综合收益也要抵掉。贷长期股权投资，贷方贷少数股东权益，就是要做这样的分录了。然后说一下，说抵消分录不产生新的商誉，但是非同一控制下的企业合并，不是说在抵消分录中就一定没有商誉。这家子公司原来由集团别人控制是有商誉的话，我们也得反映。你要想反映，就必须当时入账的时候增加长期股权投资价值。所以当时说长期股权投资的入账价值是在合并报表层面的子公司所有者权益的份额，就是把子公司净资产调完之后的净额，然后你再加上相对于最终控制方而言那个商誉，你要加上商誉，然后最终一抵消会出现一个商誉，那商誉是相对于最终控制方而言的那个当时编合并报表的商誉，不产生新的，不见得抵消分录就不出现。然后接下来的一个问题，这是权益结合法的要求。在合并日这一天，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抵掉了，那子公司所有者权益里面会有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你把它抵了没了。但是权益结合法的讲，子公司原来在集团形成的留存收益你不能抵消，是由我们集团别人控制时有，到我们这也得反映，就是资产负债维持账面原来别人控制是什么还是什么，那留存收益别人控制是什么我们也得反映，收入费用有的也得反映。所以下面这里面就谈到一个一体化存续的事儿，应该编制如下抵消分录，就是把我们抵消的合并日抵消的子公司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转回来，然后呢，借方借记资本公积，借资本公积贷盈余公积，贷方贷未分配利润，按照母公司持股比例往回转，就归属于现行母公司的一部分。转回的原因呢，还是一个权益结合法的要求。我们书上讲的是一体化，其实用的是一个权益结合法。在前面跟大家说过权益结合法的图，就是子公司已被抵的盈余公积由集团别人控制时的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有，那我们还得反映。接下来呢，就是结合教材的例子，再给大家说一说是怎么回事。例25-1 A、B 公司分别为 P 公司控制下的两家子公司。A 公司于2007年3月10日自母公司 P 处取得 B 公司100%的股权。合并后 ，B 公司仍维持其独立法人资格继续经营。为进行该项企业合并 ，A 公司发行了1500万股本公司普通股，每股面值1元作为对价。假定 A、B 公司采用的会计政策相同。合并后，合并日 ，A 公司及 B 公司的所有者权益构成
在表25-1给了。这里面有 A 公司的所有的权益股本9000万，资本公积2500，盈余公积2000，未分配利润5000，合计是18500。B 公司的股本是1500，资本公积500，盈余公积1000，未分配利润2000。两家公司 A、B 公司，这里说了 A、B 公司都是 P 公司控制下的两家公司，所以 P 公司、A 公司、B 公司他们是一个集团。那 A 公司在合并日进行的账务处理，发行权益性证券给了 P 公司了，这里不说是吗？ A 公司发行了1500万股本公司股票作为对价，然后是自母公司 P 处取得 B 公司100%股权，发行权益性证券方式取得的，同一控制的，在一个集团里面，长期股权投资5000万怎么来的？是公允吗？不是，同一控制是账面。那这里面告诉的 B 公司所有者权益的合计5000万，净资产的账面价值嘛5000，题里并没有再搞得复杂，说是相对于最终控制方而言的账面价值，那你没给 B 公司自己本身的账面净资产5000，长期股权投资就反映5000。如果说 A 公司要取得它90%的股权，能够控制的长期股权投资在入账时，那应该是5000乘以90%，应该没问题吧？所有的权益账面价值份额，贷方贷股本，股本当然是发行权益性证券的数量乘以1块钱，每股1块钱，差额反映到资本公积股本溢价里面去了，贷方资本公积股本溢价3500万，这个差额吗？然后呢，我们要说明的一个问题，原来呢 B 公司是由 P 公司来进行合并的，当时它合并时，如果说 B 公司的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都是在 P 公司把 B 公司并进来之后所形成的，或者说假设 B 公司是 P 公司自己新建成立的，那都是在合并之后形成的这一块。P 公司编合并报表时有盈余公积1000，有未分配利润2000。那我们现在在一个集团里 ，A 把 B 公司并进来了，在 A 的合并报表上也要反映盈余公积100%投资吗？盈余公积是1000，未分配利润2000，你必须得反映啊！别管谁控制这家公司原来经营过程中赚的钱，当然你得反映。但是前面刚刚说过，合并日这一天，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和子公司的所有者权益要对冲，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跟子公司所有者权益要抵消，不说了吗？为什么抵消？你长期股权投资代表被投资单位的资产负债5000万，人家资产负债进来了，抵掉，而原来的这些所有者权益，它反映的即使投资之后，所有者也是 A， 但我们现在实际上合并报表明是 A 的投资者，这就把它抵消。合并日还要再做这样一笔分录，这笔分录书上没写，丢了，其实不是很合适。在合并日这一天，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跟子公司所有者权益要对冲啊，100%的投资吗？所以借股本1500，资本公积500，盈余公积1000，未分配利润2000，冲了。贷长期股权投资5000万，冲完之后我们就发现什么问题？就这两项呗，你看没了。但这两项说 P 公司编合并报表是有， P 公司跟 B 公司编合并报表是有，那到 A 这边编报表也应该有才对，权益结合法吗？
保持资产负债不动，收入费用保留，留存收益应该要一体化，原来有还要有，你不能突然就没了。但在合并日这一天，因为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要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对冲，把它给抵了，所以接下来才有书上这笔分录，就是在母公司持股比例范围之内，要把原来的盈余公积给转回来。我们现在是 A 持有 B 100%了，把它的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这两个都转回来。就贷方盈余公积1000万，未分配利润2000万，要是90%投资转回90%。借方用什么？借记资本公积，这是 A 公司的资本公积。不够的话就拉倒了，不要再转了。不够，你说我再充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分录没有意义。但是我们这个资本公积够，资本公积的原来的你看一下，原来资本公积我告诉有2500，又发行了权益性证券有3500，这肯定资本公积股本一降。而我们现在一个数的是3000，所以资本公积肯定是够的。借资本公积3000万，贷盈余公积1000万，贷未分配利润2000万，这不就是权益结合法吗？所以你要掌握权益结合法的概念了，这笔分录理解起来就好办了。要不然来个一体化存续，说为什么一体化存续？那是权益结合法的要求。不过接下来我们就思考这样一个问题，你说 A 公司通过这样一处理，把资本公积给减少了，把留存收益一下就给增加了。这留存收益是原来 A 公司真正你付出什么对价得到的吗？经营过程中赚的吗？没有啊。A 不就是发行一下权益性证券，发行完了就出现这么多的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就把资本公积减少了。说虽然所有者权益总额没动，但是大家看到资本公积要是减少，留存收益增加，给报表使用者一种什么感觉？说这个公司真好，真能赚钱，经营过程中赚那么多钱没分，一定会有这样一种感觉。因此大家会看到人说权益结合法粉饰报表，真能粉饰，就说的吗？别人反应是什么样子到我这还是什么样子。人家别人当然了，人家是辛辛苦苦赚钱几年赚过来的，人家反应了。到我们这边变成不劳而获，我也给出反应了，赚的没分的。所以粉饰报表就这么个事情，叫一体化存续。这样呢，现在在实务之中也有的上市公司借助于这种做法增加留存收益。这就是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权益结合法，要把集团别人的经营过程中留存收益抵消的一部分在母公司持股比例范围之内往回转回这对应资本公积。然后再说合并利润表，权益结合法说了，比如说 B 公司由 P 公司控制时，它有多少收入费用，那我们现在 A 公司控制也得全反映。这样呢，就在合并日这一天还编利润表，利润表一段期间比如说要是真正谈到合并日的话，这一天3月10号，那就是1月份、2月份的利润也得算，因为1月份、2月份的利润，要是 P 公司跟 B 公司编报表时有，那我们这边突然没了就不合适了。因此在合并日这一天的利润，合并期期初至合并日实现了要反映。等到年底编报表时，那就更逗了。别管合并日是哪一天，合并利润表从年初开始算起。为什么从年初开始算起呢？比如说我们这里面 P 公司跟 B 公司合并时有利润，那你到 A 这边来了，突然就消失了，本身是一种股权或股权，怎么没了呢？不行，我不前面以图的形式给大家说了吗？那在这种情况之下要全反映。合并现金流量表同样一体化存续也是年初至合并日要有，如果这一天编的话，
等到年底的时候，就是从年初开始算现金流量。因此跟大家谈到过，如果说我们是一家上市公司，要看今年的利润业绩受影响了，可以在集团内部通过发行权益性证券的方式，把集团一家获利很好的公司往一并，你看啥都来了，收入也上来了，你12月1号并也没关系啊，反正全年的收入都算了，全年的利润都有了，还把人家以前经营过程中的留存收益又给恢复了，这不就粉饰报表吗？正因为如此，所以有的国家禁止你用这种方式，不是你自己的东西你蒙人家。但我们在一个集团内部现在就用这种做法，各有利弊呗。你说它粉饰报表不好，那另外一个角度说粉饰报表还挺好，就博弈这么个过程。所以在这里呢，大家要知道书上这个例子，为什么要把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恢复？为什么利润表、现金流量表都从年初开始算起？完全是权益结合法的一种理念。怎么来的我也都说过了。那这节课我们要清楚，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跟子公司所有者权益要抵消，这道理一定要清楚。那学合并不懂的道理不好。然后呢，同一控制下企业合并在合并日，母公司长期股权投资和子公司所有者权益抵消了。接下来还要把抵消的盈余公积未分配利润恢复在母公司持股比例范围之内，这也是一个权益结合法的要求。好，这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